有可能啊，有统计的。好，他无法发。在于行星啊，行星有个特性啊，行星所以什么样？什么样情况之下，这个星球名单被我们叫做行星？啊，同学，围绕的恒星转。围绕恒星转就可以被叫行星吗？有一定轨道的。有一定轨道。行星没有一定轨道哦。有一定轨道就可以叫行星吗？来说看。那个有一颗星叫水星，对不对？水星对，它没有一定轨道。有啦。水星有一定轨道，为什么跳来跳去？它跳来跳去的原因是什么？它不规则。不是啦，它跳来跳去的原因是它是因为它被别它有的地方接触不了。我去哦。一定要某个角度。它会跳来跳去，是因为它被另外星球吸引，懂意思吗？懂意思吗？懂意思吗？这太阳，这它有星球吸嘛？这另外一个星球，当正常来讲，这个星球，这个行星是绕着这个轨道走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假设这边有另外一个星球，不要交错出来。当这个星球运行到这里的时候呢，会怎么样？我要被拉走。它会往外拉一点点走，所以它跑到这边来。这个自然也会往里面走，会被拉到这边来。所以感觉到这个轨道怎么变这样子？它怎么这样绕？啊，因为这边有吸引力啊，万有引力的影响，它有吸引力，所以它是要移偏离一下它轨道，要偏离一下轨道。所以我们说它轨道没有在自己的轨道上，不是，是因为它旁边还是有人拉它。好了，回来刚刚问题，行星什么情况之下会叫行星？第一个说法说绕着恒星走。那我们想一想，所有绕着恒星走都可以叫行星吗？有一定轨道且绕着恒星。说，再说一遍。有一定轨道且环绕恒星走。有一定轨道且环绕恒星，同不同意？同不同意？是。可是怎么样？月亮也可以算是绕着恒星。没有。月亮绕着。月亮是没有。月亮是绕着。地球绕着。不，月亮绕着太阳转，那不得不绕着太阳转。是绕着行星，对，不一样哈。还不是我，符合上面条件的，固定。哎，同学，来了。你知道他下棋快赢了吗 ？OK。这个怎么关系？关系。所以符合上面条件就是叫恒星。是。它的定义就是说，绕着地球绕着，哎，绕着恒星转。那我觉得中岛，那月亮我们说是，因为它降到它。好，我们先不要讲月亮嘛，月亮是明年绕地球转的。它的条件就是行星的定义吗？同不同意，同学？不能自行发光。不能自行发光，所以加一个，不能自行发光，绕着恒星，且有一定轨道，就是行星的条件吗？大小。有生命啊，大小。大小是不是关键？比恒星小。废话，哪个星球比行星比恒星大？地球、太阳系哪个星球？所以比恒星小是一个。啊，对，你认为条件是比恒星小就可以了，是这样的。没有，是全部都要加在一起。啊，这四个条件，我讲四个条件啊，其中一个条件比恒星小，这样就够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猜的。你猜的，好，猜一看嘛，我们可以猜一看，没关系，先从猜一看。比恒星轻。比恒星小，比恒星轻，好，比恒星轻，好，还有没有？组成物质不一样。组成物质不一样什么意思？因为有重。组成物质会变成我们现在行星的条件嘛？说，哎，你是木头做的不行，你是铁做的可以。要圆形。不能叫。圆形，我觉得不一定，不一定哪一个，这五个哪一个不一定？叫圆形，地球不是椭圆形吗？他讲，对了，你讲圆形有点笼统，哪一个星球是圆形？哦，好，说到地球，它其实也不是圆形的。对，好，所以你就不一定是说椭圆形，就三角，所以只有五个。第一个是绕行星转，第二个是有一定的轨道，第三个是等发光，第四个是比太阳小，第五个是比太阳轻。你刚才第一个好像。第一个是绕太阳转的，我认为是那行星转，我刚刚讲的行星啊，绕太阳转，绕太阳转。我认为是那前两个条件，说看太阳刚刚不能发光嘛，那个地球还是熔岩的时候，它不是在发光吗？熔它上的能量嘛，熔岩，它没有发光啊。你怎么知道它没有发光？我们就是太阳上的熔岩。啊，熔岩会发光，但是。但是岩发光才会吧？没有，熔岩会发光，你看岩浆会发光，岩浆会发出暗红色的光。啊。但是那个东西是那个阶段过了啊。当时是说当地来讲说它也算是行星啊，就是说。但是那个光基本上你在很远的地方看不到，我们讲光是应该是说你在一光年外你还看得到它的，好不好？可以应用到它那个当地来讲的时候，它
好嘛，所以我已经做修正嘛，同不同意？我已经修正了。嗯、我已经修正了，它的发光指的是一光年外看得到的光，我已经修正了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我已经修正了。所以第一个条件是它是绕了太阳转，第二个是它不会发光，它不会发出一光年外看得到的光。好、哦，第三个条件是它比太阳小，第四个条件是它比太阳轻。那、啊、刚才讲的。固定轨道，好，还有没有？这个可以吗？所以刚刚龙先讲一个很重要，它的大小，事实上龙先应该是讲的是说不能太小吧？有没有这个条件？记不记得以前曾经有人说我们有九大行星，矮行星，后来只剩八大行星，为什么八大行星？因为那个太远太小，实际上不太远哦，是太小，它那个大小大概是月亮的大小而已。可是。我那个时候听到是说什么，因为它没有这个，它的轨道没有定型。那轨道定型吗？它有定型吗？那轨道就绕太阳转了，它不定型，它怎么转？它被发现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发现第八个行星在某些时候会偏转，就刚刚讲水星的概念一样，它某些地方会偏转，某些地方偏转。哦。所以他们发现说，那是不是在外面还有第九个行星，导致第八个行星运转的时候会有跳动？啊、哦，所以才猜出第九个星，因为第九星太小了，而且它太远了，所以它基本上光度很小，很难被观察到。所以但是不会有。那第八个是？第八个是冥是什么？海王星。哎、欸，冥王星。冥王星。冥王星啦。第八个。我看一下嘛。哦，对。对，五六七八。九后面有个冥王星，冥王星第九个星，第八个是海王星。海王星在运转的时候会有跳动的情形，啊，所以他们推测旁边外面还有个行星，快管着那个行星，那个行星叫冥王星，很小，很看不清楚，它大小大概跟月亮差不多一样大。不小啊，哎、欸，算小，以行星的大小算小，所以后来它被剔除了，它就不叫行星的，啊，或者有人叫它矮行星。哦，那是比较小的行星，然后它是在，为什么不是小行星？我不知道，它就重要。那发音问题。那实际上在我们的那个地球跟火星跟木星中间还有一个叫小行星带，小行星带甚至里面小行星带的星球啊，有些星球就比冥王星还大了。哦。你知道吗？小行星带就是一群。陨石绕着太阳转，很就很大哦。假设所有条件，刚刚讲那五个条件，小行星带的任何一个星球都符合，所以我们的行星马上暴增到几千个。不错哦。啊，所以刚刚讲那五个条件都符合的话，就是行星的话，那小行星带所有的星球都叫行星。但是我们这样就很难分嘛，所以我们就把，因为现在重要性没那么高，所以就把那个冥王星给剔除，因为冥王星比。那个古神星小，古神星就是小行星带里面的一个，会转，它会转，都会转，所有的星球都会转。到目前为止，你应该没有看到一个星球不转。很多从他们对啊对啊 对啊，你没有看到任何一个星球不转，都会转。对啊，一直转。而且还有个星球特别哦，还有个星球特别，每76年来地球一次，来太阳一次。哈雷彗星符不符合刚刚的条件？第一个，绕着太阳转。有固定轨道，有，会不会发光？对，不会发光。哎，对，它不会发光。它有比太阳小？有。有比太阳轻？有。它是不是行星？不是，不是嘛。啊，它叫彗星啊。所以说我们现在讲，因为其实它也蛮小，它也蛮小的，它的彗星也蛮小啊。所以我们对于行星的定义大概是有六个了，其实要有一定的大小。可是事实上最近有新的新闻啊，我们发现了第十个彗星，第十个行星，就冥王星后面还有行星。而且这行星都大，应该比土星还大，比土星还大，比土星还大，啊？它是怎么做出来？怎么做的不知道，只是看到，好像看到了，好像，因为太远了又太暗了，所以看不清楚，目前不知道，只是推测有这么一个星，好像有看到了，但是那个星我看到，但是我就目前推测第十个行星了，那看过去看吗？说不定有啊，那推过去看，我们要等30年后才高兴结果。啊，30年后才高兴结果。是哦。我们刚不是讲30年前发这个太空船，去年才离开太阳系，那离开太阳系不是离开第九大行星的位置吗？哦。现在第十大不是更远？哦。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超过它，不是要再？对，那
三十年前发射的那个上面没有任何可以记录影像的东西。有，所以它可以传回来。所以传回来他们。传过很长时间吧。而且你刚飞过去的时候，它没有看到。你说，好，我们要去追那个星星，所以你要算到它，因为这边你看那个星的时候，它其实已经运到这边来，你看到它。好的，你看不到它就没办法推测，没办法太空船去找它。我会以数量取胜。所以拍一千台，而且所有的角度都上一台，光太阳也是。NASA 有钱，对 NASA 有钱啊。NASA 是没钱，好不好？所以在第198页啊，课本198页，宇宙的我们的宇宙这边71节哈，它讲到整个星球，宇宙星球，同学们有讲话吗？有。宇宙星球的组成，它的分类是什么？在这边呢，这里我就不讲了，你看一下。好，内地行星跟内部行星有什么差别？体积密度，内地行星什么样的体积密度？比较内地比较小，密度比较大。内部行星呢？体积比较大，密度是密度很小，密度很小啊。是像那个什么，像哪个星球是内部行星？木星以后的是内部行星啊，它是比较轻，当然有些里面都是气体啊，有些里面可能有些液体。液体跟气体的组成，你想进去吗？不行吧。第四题哈，要麻烦你上网去查一些资源哈，查一些资料。假设太阳是一颗30公分的球的话，那整个太阳系的大小是多少？你观察一下。看过一个东西，就是他把太阳系的每一个大小，然后等比例，然后这样对摆摆看。对，我知道，可是我讲是距离。哦。那是大小，讲是距离啊，就是我刚举个例子。假设这个太阳，这是太阳的话，这是太阳的话，看不到太阳是那个实际上是20公分的太阳。我在课本，我在上习题上写的是30公分大。假如太阳是30公分大小的球的话，这太阳系有多大？等于说30公分是什么的？30公分就这么大的直径，直径球，直径30公分。啊，太阳是这么大个的地，这么大个的球的话，这个太阳系会多大？请查一下，啊，计算一下，换算一下。啊，换算比地球还大，没有那么大。啊，想象一下啊，30公分的太阳来讲的话，那整个太阳系会是多大啊？想象一下。好，第五题哈，我们一直在找有生命的星球，你认为一个孕育有生命的星球需要什么条件？水，氧气，氧气吗？一定要是氧气吗？不用氧气，我们要液氧细胞的，不用氧气。对，不见得氧气哈。能量，蛋白质，一定要蛋白质吗？不一定用，不用蛋白质。我们只知道，也许有别的生命，但别的生命一定是蛋白质。它不见蛋白质。你不一定说要水啊，会用油啊，是会用油。哎，就是要水，要水，孕育出生命。要水，因为水是一个很好的溶质啊。溶剂啊，是一个很好的溶剂，是溶剂，是一个很好的溶剂啊。啊？是没有更好的东西啊？更少还没发现吗？什么更好的东西？他说可能有比你那有水更好的。如果这个星球没有生命，是没有油的。为什么？油是有机物哦。油是有机物。那说不定说那个星球它的生物已经变密了，它就身上有，就是先有油，才有水。所以你认为那油会在孕育下一代的生命？对啊。那我不知道，但是在这之前，一定要水，一定要。因为再一个没有，对，没有。生物都死光了，身上有油。所以前提是要有水吗？前面要有那批生物才有水。好想打字啊，好无聊，怎么办？所以水、阳光是主要的关键。啊，气体就不一定是氧气啊，有气体可能是别的气体。就看那个他们需要的。对，曾经有一段时间，我高中的时候很喜欢看科幻小说。科幻小说，我不知道你看不看科幻小说。然后就发现有那个生物是用二氧化碳。战争游戏。科幻小说里面提到的生物是用甲烷，它呼吸甲烷，它吸甲烷，甲烷都知道可以燃烧嘛，它能一点燃，所以也就是甲烷有很多能量。乙炔。所以它假设吸收甲烷的话，它可以产生，它可以分解甲烷，它可以得到很大能量。所以他在小说里面说有个星球里面的生物是吸收甲烷。那实际上我们现在知道啊，很多星球，像我们讲内部行星，很多内部行星上面的气体就是甲烷，就是甲烷。所以你要知道它有甲烷，假设它又有水，它可以晒太阳，它有可能有新的生命。
啊，只是生命是什么形态不知道。那它也许呼吸的比较好，啊，就不是像我们这样呼吸氧气。地球早期没有氧气的时候，呼吸什么？二氧化碳。二氧化碳，那时候二氧化碳很多哈，氧气反而是有毒的哈。好，地球公转跟自转的方向是什么方向？逆时针自转。逆时针自转，什么叫逆时针自转？就是你从北极向下看。啊，从北极向下看逆时针哦，从北极向下看逆时针。那公转呢？就是绕着方向。顺时针。是顺时针吗？不是。不是逆啊，我觉得逆时针也是逆时针啊。公转跟自转都逆时针啊，都逆时针。那月亮绕地球转是哪个方向？逆时。也是逆时针啊。你从北边往下看的话，都是逆时针。地球的时钟不是。从黄道面，从黄道面。上面往下看的话，都是逆时针哈。地球的时钟怎么设计的？都不能这样。什么意思？时钟怎么设计的？为什么是设什么时钟？对啊。时钟是这样。对啊，时钟怎么笨？怎么这样子？说一点。我被难倒了。我想看，我想看，是这样的啊。啊，假设这是一个日晷，这是日晷。日晷早上太阳在哪边？东边。在东边。影子在哪边？西边。影子在西边、哦。所以它是这样走的。可是这也是逆时针啊。是吗？它过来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子啊。欸，对。它是逆时针。所以那个时钟怎么设计的？它可以开始迟，用坐边的嘛。因为它习惯了是这样子啦，没办法。那看起来比较顺啊，其实。因为你看习惯了。对。对。所以我觉得很顺，那我们就再用下去吧。好了，我们来第七题哈。参考一下右边哦 ，A、B、C、D 四个图。好，上面是北极啊，中间那个点是北极。好，请问一下，你站在 D 的位置跟 B 的位置 ，D 跟 B 的位置是分别是几点？懂意思吗？懂意思吗？12点跟24点。12点、24点。12点的意思是什么？中午12点。中午12点，太阳在你正上方，对不对？那是 D 还是 B？D。啊 ，D 点啊，对不对？这是地球，我们从北边看的话呢，太阳如果在这边，这边是什么点？是课本上什么点？第一点啊。好，我们从这边啊，太阳从这边过来，太阳从这边过来的话，这边是第一点，对不对？这边太阳是正上方，所以是中午12点。这边是，半夜12点，那同意思吗？同意思吗？啊、哦，那回来 ，A 点跟 C 点 ，A 点跟 C 点，太阳在这边哦，太阳这边。A 点这边是，它是准备从，它是晚上还是清晨 ？A 点是傍晚还是清晨？傍晚，它准备从太阳照得到，变成太阳照不到，对不对？因为是逆时针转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点是从看得到太阳到看不到太阳，所以它是进入晚上，所以这一点是傍晚。这一点是从看不到太阳到看得到太阳，所以它是清晨，它可以看到太阳升起哈，所以 C 点是清晨。这样可以分辨上午起来的状况吗？感觉上，啊，可以感觉得到哈。好，为什么题目又回到一啊？对啊，为什么又回到第一点啊？啊，不管它。居住在不同的纬度，纬度知道意思吗？知道。纬度什么意思？横的哈，纬度是横的哈，横的线，横的线就是纬度哈。所以在北极是几度？90。北纬90度哈、哦。赤道是几度？0度。南极是什么度？90。南纬。南纬90。南纬90度哈、哦。有没有南纬100度？啊，有些人去过，然后你住哪？我住南纬100度。哦，可以。哇，比90度还北还南呢、啊，是吗？哦，你知道赵哥昨天超猛的，怎么样？太阳从西方升起，你知道他在那个重训的时候，他还讲什么？哦，有18生肖。不是吗？这样，有时候学计算科学这样，他有人在问我说，他学计算科学干什么？那比较不会被骗。其实一个比较不会被骗，它是一个效果哈。另外效果是我后来感觉到，我最近的感觉是这样：你学计算科学之后，你在观察一个现象的时候，你比较有感觉。你可以看到它的内涵，有 feel。就像写诗，我们诗心大发，写一堆诗之后，发现那个写根本是错的，对吗？太阳，西边的太阳升起，让我心生感动。
对不对？打觉得他是诗写的什么东西，你就觉得他是诗啊。不是，那就会超脱我们的想象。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学自然科学跟学文学有没有关系？当然有关系啊，因为你学自然科学，你观察一个现象，你有更深的体悟。起码是合理的。你更深的，有更深的体悟。比如讲说，蚕的幼虫，你看，比如我们讲，假如我没有自然知识，你看小的草蚕跟大的幼虫，哇，这是蚕的幼虫，你看真可爱。对，那明明它是不同的虫，不同的蚕嘛。你知道蚕的幼虫是什么？在土里。积木虫嘛，对不对？你如果没有学过蚕，七日蚕，讲七日蚕就是蚕从土里面长了11年之后，它爬出土里面，变成化成蚕，羽化成蚕，蜕壳之后变成蚕，飞7天之后就死掉。你如果没有这些自然观察的话，没有这些现象，你会不会感觉到哇，这很辛苦，在土里面又埋了11年，对不对？你会感动到，会被它感动？没有吗？不会。你就觉得你看小蚕变大蚕，好厉害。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我们学习自然科学也不错，就是你对一个观察一个现象会有更深的体验，知道它是什么事情啊。好，同样我们看到宇宙这么多不同的变化也是这样的。好，我们再来一下，气候会随着纬度改变，为什么？因为晒到太阳的时间长短。晒太阳时间长短，还有嘞？角度怎么影响？根据斜射。不会描述，要懂得，要想办法描述哈。我觉得语文是这样描述的，来，怎么描述？直射跟怎么样？斜射哈，直射跟斜射，简单就讲直射跟斜射哈。事实上，为什么说国中的自然科学是必须要学的？因为它让你增加很多尝试，这些尝试在你观察上就有帮助。那国中的数学也是一样啊，像刚刚讲的直射斜射，实际上就是数学，里面几何嘛，直线跟斜线嘛，你就知道直线跟斜线的意思啊，对不对？假设这是个地面的面积，直线，我说啊，请问画一个直射地球的，你会画这样子，你会画这样子？都可以。你为什么知道这是直线？这直射地球，因为它是90度嘛，这小于90度或大于90度，你就是斜的嘛，所以我们就有这个概念，就是几何啊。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当同样的能量，这是一个光线射过来的时候，假设呢，我是直射的，我是有这么多地表接受到能量，是不是？这些能量都集中在这个地表上，是不是？所以每个地表接受到能量是这么多。好，那如果是一个斜的地板。我是不是这么多一样这么多的能量分配到这个面积上？是分配到这个面积上。请问这边的地跟这边的地比起来，谁分的能量比较多？一样多。哦，一样多啊？谁单位面积分量比较多？下面。啊，是这边分。这明明是右边和下面。右边。下面在哪里？几何学不好啊？右边的。右边的这一块面积。它每单位面积分到能量比较多，哦，那斜的呢分配的比较少，那同意吗？所以假设以地球来看的话，我阳光射过来了，阳光从这边射过来，这边可以叫直射嘛？越北边的或越南边的是变斜射，啊，斜射的话能量就比较少，它得到能量比较少，所以它就比较冷。啊，为什么北边的会比较冷，南边会比较冷？是因为这样子，同意吗？同不同意？同意哈 ，OK 好。那是因为晒不到。什么晒不到？永昼永夜哈，那是另外一个，我们再讲一个，就接下来啦。科学有关系。有吧？他因为会写。说一点。跟科技有什么关系？有关系吗？跟科技有什么关系？因为它是偏23.5度。好，偏23，请解释。那偏23.5度，永昼永夜跟科技怎么解释？来，请用科技解释。我想一下。一起想一下，它不是因为科氏力所以才会偏23.5度吗？好吧。好，地球偏23.5度为什么？地球为什么偏23.5度？地球自转偏23.5度。地球的自转轴是偏23.5度，为什么偏23.5度？为什么？因为斜啊。为什么？看斜。为什么要偏？为什么斜了？为什么要斜23.5度？为什么不斜100度？为什么不斜20度？不能不写10度。偶然，那偶然吗？因为偶然，什么样的偶然？
那你有什么话说？上界有我。对，这个是上帝的旨意。为什么是观世音？为什么是观世音佛祖的旨意？都是同样的大帝的旨意。玉皇大帝的旨意。啊，旨意。啊，也可以在研究目前来讲啊，他们认为啊，是月亮影响。月亮影响。月亮，因为它的月亮的绕的轴跟我们的自转轴是一样，是同一个轴。哇，我们居然会被一个小小的卫星所影响。那因为这个月亮的绕已经绕很久了，它慢慢的把地球也绕的轴心就会偏到那个方向。而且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吗？不知道。那这轴心会旋转的，这轴心是在偏转的。就是说那个卫星跟它不转，它会转回去。对，会转。它这样转一周，它实际上是这样转的，它这样转。它这样的一个周期多久？好几百年。四万年了。每4万年，它会回到原来的点上一次。就像那北回归线，这条北回归线，明年这条线是北回归线吗？不是，不是啊、哦，它一年会移动12公尺左右。哦、每年会移动12公尺。这么远啊？对，12公尺。我、哦、好爽啊！所以1万年之后，它移到另外一个地方去，四万年了，来回要4万年。嗯。好，所以这个轴心会改变。那我们来想一下哈。可是你说它的角度呢，然后跟它的北归跟南归之间的那个移动，所以它是跟月球有关。跟什么有关？跟月球有关。跟月球有关啊？不是北回归线跟月球有关，是地球自转的轴心跟月球公转的轴心在同一个轴心上，所以它是同一个角度。哦。啊，同一个角度是斜的，所以地球是这样的时候，月亮怎么绕？太阳在那边，地球这样的话。月亮怎么绕？月亮是这样绕的，是斜的、哦，可以想象吗？多玄乎啊！好，想象一下，这是月亮，红色的画红线这边是太阳照到的地方，月亮这样绕的哦。围绕着赤道。对，它基本上绕赤道在转，可以感觉吗？嗯。所以当这样绕太阳走的时候，它是这样绕的哦，像这样绕的哦，好，这个突然很有趣的事情就发生了。因为它斜一边，它斜斜的，所以当太阳在这边的时候，太阳实际上是直射哪里？是直射赤道吗？南回归线。直射南回归线哦，懂不懂诶？它直射南回归线哦，太阳直射过来的，好，这是启动我的法宝。我记得我去年有听到这一堂课。啊、哦，对对对，上学期啊，不是去年。那是去年。去年。我说这是去年啊。啊、是吗？你跟他试读那时候。对啊。OK， 这阳光看到这线没有？这代表阳光的线啊、哦。阳光线打过来之后呢，直射哪里？地球爆了。直射哪里？南回归线。直射南回归线啊、哦！啊，直射南回归线，同意吗？啊，直射南回归线。好了，地球转了90度之后，它逆时针转到这边了。直射哪里？快到赤道了。啊，那这边直射赤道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转到这边的时候，这边就卡不进去了。好，尽量。好，在卡的时候，直射哪里？北回归线了。好，在转到这边的时候，直射哪里？赤道。不，直射赤道。好，你看直射赤道的时候呢，如果它直射赤道的时候，是南极跟北极刚好也看到太阳，是不是刚好看到太阳？对。那如果直射北半球的时候呢？直射北半球的时候，南极看到太阳吗？看不到。南极看到阳光哦，是不是？永夜。那这时候南极就是永夜。那直射北极永。南极归哎南回归线的时候呢？北极看到阳光吗？看不到。北极看到阳光，所以北极是永夜。OK， 同意吗？啊、哦，所以当这个阳光直射南回归线的时候呢，我们阳光照到最北边的那条线叫什么？阳光照到最北。最北边呢、啊，它要形成一个一圈呢、啊，北极圈，啊，那叫北极圈，懂我意思吗？好，66.5嘛，哎，对，66.5，啊，66.5，那叫北极圈，所以有南极圈跟北极圈，是因为这样，你只要进入北极圈之后呢，你有时候会有一整天都看不到阳光的，会有时候一整天都看得到阳光，啊，有时候会有一整天看到阳光，你越往北极走或越往南极走，那个时间会变长，所以你刚踏进去66.5度的时候呢，你感觉哎。怎么今天都没有阳光？或者今天阳光只上来10分钟，太阳出现了，又不见了。啊，太阳一定很漂亮。太阳出现不会在你天空哦，在远远的地方，然后就到永昼的时候呢？永昼的时候，你知道阳光怎么样？阳光这样照的哦，阳光这样照的哦。哦，这是中午了，哦，这是晚上了，
啊，这是半夜了，啊，天又亮了，现在天都亮了，因为太阳在你这边在转，太阳在这边转，很特别啊、哦，太阳会转到这边，看、啊、会不会啊？看最高最高到几度？我在北极圈里面，在北极圈里面，太阳最高到几度？23.5度，最高就到23.5度。所以你看太阳到23.5度，假设今天阳光直射北回归线，你看阳光直射北回归线，我在这边看到阳光，我站着，我人站着，我看到阳光是从这边过来，对，这角度是23.5度哦。那我这样绕一圈，阳光是落在23.5度的地方照着我，对，所以阳光就这样斜斜的照着我。在23.5度的地方照着我，啊、哦，这是哪一天？这是哪一天？哪一天？夏至，是夏至，是夏至吗？是夏至吗？阳光直射我们北半球，北回归线是我们的夏至，对吧？是我们的夏至哈、哦。所以在北极，如果看到阳光刚好在贴着地平线，贴地平线旋转，这种冒着一点头贴着地平线旋转的，那时候阳光直射哪里？赤道，直射赤道，直射赤道的时候呢，那时候我们春分或秋分，同意吗？春分或秋分的时候，阳光刚好直射那个赤道，然后在北极或南极就会看到太阳就是贴着地平线的地方旋转一圈，好，很特别啊、哦。好，那因为斜斜的关系呢，也就造就我们地球上有四季。啊，或者说四季啊，四季分明啊，这很重要哦，这实际上也是地球整个气候形成的一个主要因素之一。你看，当我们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阳光直射哪里？南回归线。南回归线，我们在台北的地方，我们在台湾的地方是感觉冬天还是夏天？冬天。冬天嘛，对不对？你看，阳光直射这边，阳光直射南回归线，对我们台湾来讲，台湾在哪？台湾在。我这边有个十字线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台湾啊。好伟大。好，阳光直射南极的南回归线的时候呢，我们台湾所得到的阳光是更斜。对。好，当阳光直射北半球，直射赤道的时候，我们就得到阳光是稍微比较好一点，稍微高一点，对不对？稍微陡一点，对不对？在阳光直射北回归线的时候，我们刚好是正射、直射，所以这是我们的夏天。在。这是我们的春天，夏天、秋天。然后冬天、春天、夏天，好，是这样子，就会这样来回，就是我们照什么四季影响。所以可以看到、哦，在这个地方是我们冬天，当它绕到这边的时候是秋，就是阳光在这里的时候，春天，是我们的春天。到这边的时候夏天，到这边的时候秋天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好，可以想象一下啊、哦，可以想象吗？是，可以想象吗？是。赵忠小老师可以想象吗？他在想象，我在想象那些。哎，你说，先说到地球自转轴心跟月球自转轴心要成平行，他们两个是一样的轴心嘛，不是平行嘛？就那两个。月亮哦，你说月亮自转的轴心是吧？月亮自转轴心，月亮很特别哦。月亮基本上哦，它永远有个面是朝地球，而且同样的面在朝地球。超刚好。对，超刚好的。好，也是因为这样呢，有人说月亮本身是中空的，它的重心不稳，它重心偏一边，所以久而久之它重的朝着地球。有证据吗？啊、哦，没有证据，唯一的证据是因为它公转跟自转同样的都是一个月一次。那你要把它打开了。啊，对，我们现在没有办法打开，人家听说啦，这都听说哈。我们可以挖，就挖。网络上很多这个。地球都月球打不穿的。他们这个太空船上去地球，太阳月亮探测的时候呢，他们那边是空的，他们在月球上制造一个很大的那个震动，要探测月亮的内部是什么。然后他们的听说了，这都没有公布，没有解密，我不知道这消息怎么来的。就有人说探测结果说月亮是空的。哦，月亮背后有什么？我不知道，好，上面有月亮是看到的。啊？上面有树吗？没有树，所以月亮在绕地球转的时候呢？月亮自转的轴心，它是跟我们的斜的这个轴心，我们自转的轴心是平行的，没有错哈，是平行的，同意吗？啊，同意吗？啊，它公转的轴心跟我们的轴心重叠，但是这个自转轴心是平行的哈。所以 ，Yes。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一开始说的太阳会
太阳。不是来说地球。地球，地球对，地球。越来越久，那它会越来越久。它其实好，据说啦，据说科学家看着的，月亮以前是没有月亮，地球到现在是没有月亮。月亮是一个陨石撞到地球，然后撞到之后弹出去，把地球的一大块石头弹到空中去。那变成月亮。啊，这块就再没有回来，就弹过去就它又绕地球转。就凝结在一起了。什么凝结在一起？凝结。啊，它就在天空中就开始凝结成一块，对，没有错，它就开始绕着地球转。那撞击的时候通常不会很稳定，那通常会，就好像我们讲说惯性这样，就好像我在太空中，如果说稍微晃一下的话，可能就会变成，啊，我会不会停？在太空中这样晃会停？不会停，它就这样。靠吹气来的平时。它谁跟它吹气啊？你自己。很难啊，很难啊，很难。它就一直晃，一直晃，所以它现在还是晃。它给以前晃得更大力，现在晃得比较小力。哦，可以拿个绳子。它晃得比较小力，它就晃而已啊，它就晃。然后用月亮。所以是。所以你说那个月亮的中心跟地球自转的中心是什么？对。OK。哎，所以我那天不要我说了，你要去想是不是这样子？我这是我的想法。好，那你要去想看这样的道理。好，有道理的，不要说，是不是你说四句话写下来，修一修，啊，这样子不行哦。因为学习不要这样，学习就是你要去想一下，但是有道理，有道理，把它放在你心里面就好。说，我觉得你严重影响上课。啊？为什么？你这边消化。那消化是你自己想的，又不是我讲的。可我觉得你也严重影响到我们上课。好 ，OK， 来。消化更多。来。四季分明的，你知道了吗？知道啊，因为地球直射的位置不一样，太阳阳光直射的位置不一样啊。好，现在赤道一直接受太阳的直射嘛，大部分都在阳光都是在赤道附近，对不对？那所以赤道周围很热很热很热，会一直很热很热很热嘛。为什么热度不会一直往上提升？因为有海，然后嘞，海会怎么样？平衡气温。海会把温度平衡，没有错，海会流动，哦，会有洋流嘛。还有呢，除了海会流动，还有什么？风会吹，哦，风会吹，没有错。风会吹啊，所以风会吹会把空气做循环，所以整个地球上的温度之所以这样平衡，啊，是因为水在流动，空气在流动，所以它让整个地球的温度会平衡下来，然后会基本上会比较均衡啊。否则你知道吗？像月球，它晒太阳的，它从这边开始晒太阳，到这边可能就是温度在一两百度以上，好，在那边晒太阳。月球温度会烫吗？会有很烫，它晒太阳都会变烫。那他们怎么上去的？谁怎么上面？太空人。他们在阴暗面呢。对啊，在阴暗面呢。那不然很冷吗？在阴暗面啊，很冷。对啊。很冷，对啊，让他们穿太空衣啊。太空衣很厚啊。太空衣还有一些啊，太空衣温度的，而且在那边。我怕冷，怕冷。好。然后住在北极圈会有永昼永夜，这我们讲过了哈。请说明，在天体观测中，我们是用天体角跟地角观测。天体角什么意思？你知道吗？天顶角，天顶角是什么意思？忘记了。忘记，我看一下课本哈。课本这边第几页？啊，在第206页，是不是？在那个实验活动7.2的活动那边。啊？塑胶壳，塑胶壳在那边，人家塑胶壳都很恶心，很旧了哈。什么是天顶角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月球应该也是的。月球会自转啊？月球自转。所以刚刚看到，看不到背面了。对啊，因为月球会绕着地球转嘛。你看啊，月球，如果说它月球不自转的话，它在我们这边看到月球背面的吗？这边看到月球的侧面吗？那就越看月球正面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因为它的永远一面朝着地球，对不对？所以简单来讲，月球没在自转。多久自转一次？超什么？1个月。所以它永远都是一个面朝地球。啊？所以呢，正常来讲，我们如果说在。在春天，春分的那一天，春分。我们讲到春分，想到这一天太阳直射哪里？赤道。
直射赤道，对不对？同不同意？同不同意？好，直射赤道。中午十二点的时候呢，你如果拿一个杆子垂直的立在地板上，如果那天有阳光没有云遮住，看不到没有影子，看不到，因为那根本就没有影子。有没有影子？会有影子，会有影子。影子会在哪边？正下面。影子会正下面。正下面。是手机应该是根本就没有影子。我刚讲嘛，初分嘛，直射赤道嘛，中午十二点嘛。对啊，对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在台湾嘛。就在台湾。哦。所以应该是二十三度。它会偏在偏北边，偏北边。影子偏北边，对不对？影子偏北边哈，影子偏北边。影子偏北边，对，阳光从南边射过来。现在这个角度几度？二十三度。好，这样画可能画不清楚，我们这样看好了。假设这边是南边，这边是北边，啊，东边在那边，西边在那边哈。这时候阳光直射下来的时候，这个角度是二十三点五度哦，对不对？嗯。同不同意？同意。啊，这时候影子啊，影子朝北边。这样对了啦，我们刚刚想错了。为什么顺时针旋转是这个方向？这是日晷，因为大部分的科学家都住北半球嘛，懂不懂？懂懂懂。北半球最影子在哪边？冬天行，冬天阳光是这样照的，阳光这样照的哈，阳光是最阳光在南边嘛，东方在后边，东边在这边嘛，对，啊，东南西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正中午的时候，正中午的阳太阳偏南边嘛，所以影子在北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的日晷是不是正方向？是不是这样子？日晷的影子啊，好像是，是不是？所以假设你要画个科幻画，影子是这样走的哦，影子往这边走的哦。好啊，它还有点道理，对不对？所以假设我们做时钟的话，我们很自然，因为日晷的方向是从这边走过来嘛，所以做个时钟就这样走，有点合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日晷的方向，所以叫顺时针啊，同意哈？感觉上有点道理，合逻辑吧？好，秋天呢？秋天一样，一样。不管啦、啊，秋天对啊，秋天一样，都在赤道啊，都直射赤道。哎，课堂上要暗背一点。好了，我讲。这里是学校。对，这里是学校。不要做暗笔习哦。要节制，要节制啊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那个第208，有看到这个图吗？有。看到这个图，这个图，啊，看到这个图，啊，不喜欢拿课本就看不到这个图了，那我没办法，啊，所以你看到夏至的时候呢，太阳在你正上方，对不对？夏至的时候，我们夏至嘛，所以太阳直射北半球，说明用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呢，太阳直射北半球，对不对？太阳直射北半球这样子。太阳直射北半球，啊，太阳直射北半球。这时候我们的阳光会在投影上，可是到下午的时候，你看，哎，我这样子拿走了，我看什么？阳光是这样子，阳光直射北半球，所以阳光在这里。好，你看到地球这样旋转，对不对？地球这样旋转。嗯。啊，好，我把它转个方向，因为假设阳光从这边上来，这样可以想象吗？啊。可以想象吗？地球白这样转的哈，好，阳光直射北半球，直射地球在这边，直射我们台湾在这边。好了，你看哦，我们的地球是逆时针旋转，是这样旋转对不对？嗯。就这样旋转。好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台湾这个位置哈，台湾这个位置，台湾的清晨的台湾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。对不对？啊，这时候阳光偏哪边？阳光偏哪边？偏阳光是偏北边。是偏北边吗？不是吗？阳光偏北边哈，阳光偏北边，有没有？有看到吗？这张图，这张图地球仪上是这样写的。啊，这张图上是偏北边。那你看从这边来看是偏北边，我的阳光直射北回归线，直射北回归线的时候呢，我们到台湾这边。有看到吗？我会感觉阳光是从北边射到地球上，射到台湾上来啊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有看到吗？你用这比对一下就知道。我知道，可是北回归线，哦，是这一条，它在这里。北回归线，所以我直射北回归线了。然后北回归线。我现在直射北回归线了。
你照不到台湾。你手放开一下嘛，这样照到台湾嘛。这样照阳光，那你看我的阳光是偏北边，有看到吗？假设它在北回归线上，它照不到台湾。怎么照不到台湾？因为北回归线在这里。阳光怎么都会照到台湾，怎么照不到台湾？阳光怎么都会照到台湾啊？我们叫直射北回归线啊，直射北回归线。然后我这边是对齐。等一下，我这样要转对角度。好，这样我阳光直射北回归线，我这个切线点打到台湾的时候呢，我会觉得阳光在偏北边的位置，从北边升上。这个角度呢就像是这样子，它的旋转不是阳光不是斜着那个，好，如果拿这个球来看的话，踢我，好，这是我们看的天牛，如果在底下看的话，阳光不是这样子过来的，太阳不是这样走，太阳是这样走，太阳是这样走，你知道意思吗？太阳是这样走的，太阳是这样走的。到冬天的时候太阳这样走的，当你的纬度越高的时候，太阳可能会这样走；纬度越高的时候，太阳可能这样走；纬度越高的时候，太阳可能这样走。懂意思吗？纬度越低的时候，就到赤道的时候，太阳会这样走，会经过天顶这样走。纬度越高的时候，太阳就变斜的这样走。你感觉上太阳是这样过来的，是这样过来的。你纬度越高的时候，太阳会这样过来的。中午的时候，太阳在那边。晚上都太阳下去了，太阳这样斜，懂意思吗？什么时候太阳会这样走？赤道，就在赤道正中午的时候，赤道，而且是夏赤道的，赤道的夏季，赤道的夏季是什么？赤道就是我们的春分，哦、我们的春分或秋分的，太阳会在赤道这样走，那我们北半球的夏天，北半球的夏天，也就是阳光直射赤道之后。这个是走这边，走这条线，走这条线，到我们北半球的夏天，阳光，北半球的夏天，北半球的夏天，阳光直射北回归线的时候，太阳会这个轨迹，太阳会这个轨迹，所以这样可以分辨。这分辨其实有时候是你，譬如假设你去，我们以前的人要航海嘛，以前也可能要去旅行嘛，很久的时间，那很久的时间你从来没有日历，没有月历，这时候你总要观星象。所以看着阳光 的上升下降的感觉，你就可以分辨说我现在是春天、秋天、夏天，就可以做个分辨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。好，希望是没有问题吗？希望本身是没有问题。希望本身是没有问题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讲到天顶角跟阳角的关系。阳角是什么？阳角是什么？就是阳角哈，我们觉得阳光从那边来是阳角。阳角就是跳起来的东西。阳角就是阳角零度，阳角十度、二十度、三十度、四十度、五十度，这是阳角。耶，阳角来了，听到声音了。好了，小雨，小雨，我看到这一场电话，是我害你吧？你怎么都是别人害你？是你害我们吧？你要忍住，对不对？怎么都是别人害你呢？小雨，作业。作业好，作业帮我做上。作业要写啊，同学，作业要写啊。今天你可能过两周见不到面。笑我看看，笑我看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把声音关掉。你应该好好的把握。